消防车来了，消防员快上车！救护车来了啊！怎么来了2辆救护车呀？那让护士姐姐坐小的救护车，大白医生坐大的救护车。警车来了，警察叔叔快上车！翻斗车来了，农民伯伯快上车！奥特曼的车来了，奥特曼小蛋仔快上车！大坦克来了，军人叔叔快上车！校车怎么还不来呀？只剩下佩奇和乔治2个人了。